叫詹姆斯·哈登，我又似当年了。可我真的似当年吗？是，我又回到了一个人带队扛球权的样子。我身边有高大的内线，有得分手，有防守尖兵。当然，现在连鲍威尔都没了，我也只能把鲍威尔离开当做一次机会。不是，我不再能大包大揽得分，一个人掀起巨浪，我的得分效率在明显下降。球队变成了一支防守大队，我和小范跟狄教练相见恨晚，我都成了不错的防守人。40几分是不错的安慰，毕竟上次常规赛要拿40分都要追溯到2021年，半场30分都要追溯到20年。就当给球迷脑海深处那本已经发黄的相册再添上一张来自2024年的照片吧。可到底是谁在指望一个35岁的球员连续拿40加呢？如果可以，我希望阵前再亮旧时间的次数越少越好，但如果球队需要，我倒也不介意寒光凛凛似当年。我知道你们怀念过去的大胡子，但还有的是那时候看球的你自己吧。